哇！呦呦呦呦，大家好，我是猪罐头。那新的一期节目呢，马上就要开始了。那今天的节目呢，会有一点特别。今天又是一期圆梦节目，然后呢是圆猪罐头的梦。大家有没有看见我嘴巴一直裂开的？我真的是很开心。那接下来今天会有一个非常大的宝贝来到。刚刚顺丰已经给我打电话了，那我现在要去拿我的快递，现在赶紧去取快递。赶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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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的宝贝在哪里呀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猪罐头，我又回来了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非常神圣的时刻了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一个要说的是什么呢？看到了吗？好，那它的电池，这个是影城的135电池，其实还是比较 mini 的。然后我拿我的 iPhone 现在在录上面的这个视角，然后这个是华为 P40 Pro， 然后大家可以比较一下这个尺寸，但是厚度的话应该会有厚不少。只是万万没有想到的是什么呢？充电器，它上面还有电风扇，在充电的时候它一直在呜的扇。这个就是影视飓风 Team 非常推荐的那个侧手笔，哇，掀起你的头盖骨，咦，哇。总的来说还是非常的精致的，它整体的握持感是比较好的，所以之后我应该就会这么来握着它进行拍摄，各种骷髅头的细节太好看了。这个是上提手，那提手的话经销商那边非常不推荐我买原厂的，它的原厂的比较鸡肋而且很贵，然后他推荐我买 small rig， 这个就是一个小的提手了，上面有很多的四分之一孔，或者说更大一点的四分之三的孔，所以呢你可以基于它去做一些怪手，你可以伸出去然后就可以搭一些配件，所以呢这个是比较有用的一个配件。这个是存储卡，这个是 RAID 的存储卡，然后现在应该是2020年之内你买 RAID 的话，这个你都可以免费的获得一张这个 RAID 的存储卡。大家知道 RAID 的存储卡是有多贵吗？现在是有免费赠送，我们的经销商呢额外赠送了我一张。那大家喜欢红色呢还是喜欢黑色呢？接下来继续，这个是我刚刚新买的那个佳能的镜头。我觉得其实买了佳能的镜头会发现，就是佳能的镜头确实比索尼的头会便宜不少，然后尺寸和我现在在用的那个索尼的1635 2.8其实差不多，感觉这个可能会更小巧一点。哇，荔枝皮一样的感觉。这个的话就是应该装 V 口电池的，这么塞下去之后就会这样子的一个状态。然后这个就是 RAID 的这个读卡器，这个的开启状态有点快，但是这个是抽出来的。哇，打开来是这样一个骷髅头，这个读卡机比我想象中的要小一些，看，这也是金属制作的，那这个应该就是这样子放进去，对了，就这样应该是完成读卡的操作。哇，这是一场视觉的盛宴，我觉得放在这里就是有一种工业的美，真的太吸引了。然后这个的话就是佳能的这个EF 的口子，那这个就是 RAID 的佳能的卡口了。好，我们就先放在这儿。这个是7寸的屏幕，这个呢是一个二手的，大家看它没有拆过，非常有质感的一个包装。哇，其实和新的没有什么差别，非常非常非常新，之后监看的话会非常的方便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屏幕了，那接下来即将发生的是什么呢？ Ladies and gentlemen，
夫老们 and 乡亲们，接下来重点要来了，这个，哇，好重啊！这个就是 Red 的机身了，啊，让我们把它打开吧。好，大家知道这个是 Red 的什么机身吗？大家可以猜一下，来开拆。神圣的仪式感，突然间好想烧纸香呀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还个愿。哇，哈哈哈。哇，第一个我们看到的是 Red 的一个贴纸，然后呢，哎，这不重要，都不重要。哇！我们机身最后拿出来，大家可以发弹幕告诉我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我估计这个应该是独立的一个，直接用来用输入在这个应该是 DC 口，然后应该直接给机身供电用的。还有一个，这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是全球旅行的插座，就是哎，但是它没有，哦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大家看，就是这个应该是，香港那边的，然后这种类型的是在欧洲那边的，哎，这是什么 ？Made in 台湾 ，OLPF， 我感觉它应该是放滤镜类的东西，可能是放在。像 CMOS 上面造一层东西，然后我感觉像是用来放滤镜的，具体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，可以之后查一下。啊，重点要来了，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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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终于要来了！哇哇！接下来，我刚才平复了一下心情，我们先把刀收起来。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呢，就是把它组装起来。那这边的话，它有两个风扇，这边应该是电源 ，Red 一图标，然后后面又是好多的 Red 的个性图片。对了，刚才还没有跟大家说这个，像大家可能就已经看见了，这个就是 Red Gemini 了。Red 双子星，那买它的原因其实一方面有 Team 的原因 ，Team 是你哦，是你让我种草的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，比较看重它的一点是，它可以在晚上也有很好的表现。然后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把它组装起来吧。那我们先装什么呢？好，我们先把 IO 扩展先装上去。然后之前其实在买这个Red 的时候。我也问了经销商他们那边，我说 Red， 我需要额外的去配一个那个就是工具吗？因为我看 Tim 他们都有买那个，然后他跟我说其实可以不买，然后因为那个他都有附送的，他附送的里面是在卡布里面会附送一个工具，以及机身也会附送一个工具，然后他说其实没有必要买，那我就听他的没有买，对，我们就可以把它。上去了，没错吧？该没错。螺丝的话，一般会要求对角线的方式，我怕它坏掉，我不敢用力，用力一下应该就好了，新的应该就好了。然后 IO 上面的话，我们可以，它会有 HDMI 接口，然后。好，消遣动听的社会摇篮啦，忍不住就跟着放起来。听一遍就会是超级喜欢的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小爱同学，关闭。应该好了吧？
然后呢，我们接下来再装一个什么呢？手柄是放在这儿的吧？对。那我要把这个给这块面板给拧下来，好像有点尴尬了。这个螺丝的尺寸和它配的这个不一样，这个大小。刚刚还说这个分分钟就打脸了，我发现我取不下来了，我得想想办法。是不是刚才漏了什么呀？我看一下我自己的工具有没有。这个是 I fix it， 好 I fix it， 看看你们有没有对应的工具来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 OK，我现在成功的找到了 iFixit， 里面有一个尺寸是能够匹配到 Red 的，所以真的有时候工具非常非常重要，大家可以多配一点这种工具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就可以把它拧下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成功的取下了这个侧板，那我们现在要把这个装上去。里面会藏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在这里面，它里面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会有一些接口，然后需要对准它。那这个东西还是没关系，没有一个 logo。 然后我们现在就已经把手柄装上了，哇，现在有点重了。还真得要这么端着吧，这么还挺费劲的。把电池装进去，啊不是，把存储卡装进去。OK， 存储卡装进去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把卡口安装到这个上面。刚才已经得到了教训，如果说大家要把 Red 所有的螺丝都拧开的话，靠它默认的这两个那个旋转螺丝的应该是不行的。如果我刚才没有 iFixit 这套套件的话，那我今天戛然而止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就能看到传感器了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有灰尘，我们赶紧的把这个口子给安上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就已经把卡口安装上了。镜头的话，我们就最后来安装好了。然后我们接下来需要把屏幕装上去。对了，屏幕的话，大家看这边有一些触点。然后机身这边的话就会也有一个触点，上面会写着 Attach Monitor， 就是你的监视器就固定在这里。这有点紧。 OK， 那我们现在就已经把大部分的都已经组装起来了。我们好像都已经装好了，那我们现在把镜头装上去吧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安装镜头。它安装镜头好像还有一些窍门。OK， 啊，原来其实它就是强制拧下来，我因为不懂，我不敢用太大的力，所以呢，这个是强制拧下来的。然后拧下来之后，大家就可以看到这个夹能的口。那我们现在要把镜头给装上去，然后它这边会有一个红色的卡点，提醒你这个对准。OK， 你能听到咔的一声。那最后应该就是这么一个状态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还有最后的几步，最后的几步的话应该就是需要我们需要装那个提手。好，那我们就已经把这个提手放上去了。哇，好重啊，我都感觉可以练肱三头肌了。我们
在最后一步是什么呢？叮咚，对了，我们需要把它安装电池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一整套 Ride 就已经完成了。终于把它启动起来了，历史性的一刻。Reset, read four software lessons. Agree. 哎，怎么是黑色的？哦。镜头盖还没拿掉，哇，大家看到那个画面了吗？哈哈，这个是第一次看到那个画面。哦，它这边有 standard 和 low light， 这个就低光模式。那低光模式就是所谓的暗夜模式了。iOS 应该是3200。哎，哦，对了，3200。我们现在扛着 Red 出去去拍一些东西。这个相机基本是需要靠胸口啊，靠肚子挺着才能把它拿得动的。胸还好吗？有点烫，感觉要烫，肩及胸肉。